好，那现在呢，我们在这边，我们在这边呢已经有了这一个，执行中呢已经有了这一个，我先放了一个 Lightning 进来了，好，Lightning 进来。那现在呢，当然这个是从这边的，你也可以一开始就，假设先不要好了，我们原来是长这样哦。然后呢，中间这是个 Crystal，然后还有它那个环绕的这个粒子系统，然后还有旁边4个 Diamond。那这4个 Diamond 呢，各自在做旋转。那我们现在是希望能够A 到 B，B 到 C，C 到 D，D 到 A 这样的一个顺序呢，有它的雷电，有它的雷电。OK， 好，那我要有雷电的话，那就需要有4个雷电进来。雷电的话就在这里面 ，Lightning Bolt 这个，我们把它拉进来。那这个假设我们是要放 A 的好了，这样 A。这样你就比较清楚。事实上，我们有4个雷电的哈，等一下会有 B 啊、C 啊、D 啊这样哈。那 A 呢，这个雷电呢是等一下给 A 来用的哈。那 A 呢，我们写一段程式，然后呢让它那个走到 B 有一个雷电，A 在这里，它走到 B 有一个雷电这样。那对于 A 来讲，那 B 就是那个雷电的中止点就是它的中止点。OK， 那你怎么去改变它？你只要把这个 start 呢是在 A， 然后 end 呢在 B， 这样就会有一个雷电 A 到 B， 这个雷电 A 到 B。好，那所以呢，我们新增一个程式，在这个 script 这边按右键 create 一个 C#， 那名称呢，我们把它叫做 Diamond Lightning， 就是宝石的那个闪电雷电这样。Diamond Lightning，OK， 好，那我现在呢，我们刚已经有把这个呢拉到，还没拉 ，OK， 好，那我现在先把这个 Diamond Lightning 呢，我们再把它打开来。假设我们这个是要放 A 物件的啦，当然那个放到A 物件里面、B 里面、C 里面、D 里面，基本上是一样的。从哪里到哪里 ？Lightning Start 跟 Lightning End。然后另外呢，这是在设定雷电的头尾那还有尾巴呢，开始位置当然就是我们自己那尾巴位置呢，就是要放那个是哪一个，那也要跟他讲。就是要雷电到哪这样子。那这个是那个雷电物件这是雷电物件。那这是雷电物件的中止点对不起，我加一个好了，因为好像跟下面容易点稍微加个 OBJ 比较区隔出来。Lightning Object Start， 一个是 Lightning Object 的 End， 然后这个是要 Lightning to 哪里 ？OK， 好，这样子比较清楚一点。然后存起来。那存起来之后呢，我们把这个程式这程式刚刚都还没拉我们要拉到那个 A 物件这边，拉到 A 物件这边。那这边呢就多了一个 Diamond Lightning， 那总共有3格，一个是 Lightning 物件的开始跟结尾，那就是这个啦，因为我们是要用这一个雷电，所以开始从这边结尾到这里，这样这个是指那个雷电的头尾啦，应该是头尾。然后这个 Lightning to 呢，才是我们要到的那个地方。这样到 B，A 的话要到 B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就回到这边程式这边。
那我们这边就一直更新咯，哦 ，Lightning Start 的位置就是它自己的位置，因为从这边开始嘛。那如果说尾巴的地方呢 ，Lightning Object End， 那它的位置就是应该是我们这个 Lightning Two 的这个物件那边 ，Lightning Two 点 Transform 点 Position。OK， 好，把它存起来。那我们写在这里，而不是写在这里，是因为写在这里的话是一直更新，那个雷电就会动。那如果你放在这里的话，它只有第一次而已。那只要那个 diamond 跑掉，那就不会，那它就不会跟上了。那这个是会一直跟上，跟着动，会跟着动。好，那我们来试试看A 到 B 的这一段，有没有 ？A 到 B 这边就出来了。A 到 B 就出来。好，那我现在想到在 B 里面也放一个，那这个呢是从 B 到 C。这样那可不可以？可以啊，那我们程式写出来了。其他是一样啊。Diamond Lightning 放到 B 里面，那 B 呢一样，它 Lightning Object 那个 Diamond Lightning 这边的程式有3个，那我们要再拉一个雷电出来，但这个雷电物件是不一样的嘛，不是同个雷电我们就有2个嘛好，那这个 B 的话呢，的程式在这边，那就是说从这边开，雷电的头跟尾，然后呢是对应到 C 这个位置，这样 A 的话就是到 B， 那 B 的话就是到 C， 可以吧？再看一下，我们只有写一个程式而已那2边都可以用。大概 OK 这样好，那现在呢，一样的做法我们再拉一个 C 出来，然后把程式拉给 C。那 C 这边呢，它的程式这个 Diamond C， 刚我有拉错吗？Diamond C 不需要这个。Diamond C Lightning 拉进来，我刚可能拉错东西了。好，然后呢，这边一样有3个，那要有 C 物件，雷电的头尾，还有它的目的地，就走到 D， 看一下
哦，这3条了，对吧？好，那一样再一个D 的，好，一样是 Diamond Lining 放到 D 里面去。那 D 的话，它是雷电到 A 哦，3个开头、结尾，然后要走到 A， 这样。所以大概可以看到它的状况就长这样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好，好，让大家来做啊哈，把它做一下，试试看。